恶不赦是哪十恶？当一个人罪大恶极不可饶恕的时候，人们经常用十恶不赦来形容。那么具体是哪十恶呢？法律中最早出现十恶是在1300年前的北齐，到了隋唐，十恶被正式定名进入法典。十恶有：一、谋反，企图推翻朝廷；二、谋叛，背叛朝廷；三、谋大逆，毁坏皇室的宗庙、陵墓和宫殿；四、恶逆，殴打和谋杀父母、祖父母等长辈；五、不道，杀一家非死罪的三人并肢解尸体；六、大不敬，冒犯皇室尊严；七、不孝，不孝敬父母、祖父母，或者在守孝期间结婚作乐；八、不睦，谋杀某些亲属，或者是女子殴打、控告丈夫；九、不义，士兵杀长官、学生杀老师；十、内乱，亲属之间通奸或强奸。十恶是封建时代的产物，但其中很多行为仍然违反当前的法律与道德。那些人们认为罪大恶极不可宽恕的人，在现代社会也自然地被称为十恶不赦。